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7日下晡新闻，我是张曼婷，做伙来关心今仔日的新闻重点。早起10点14分，台南南西区发生规模4.8的地震，上大震度有到4级，深度敢若9.6公里。台股今仔日早盘超过600点，上加捌来到42969点，一来台积电上济盘20块。国民党再招民众8月初1去凯道拒绝食毒食酒赛车，民进党团表示毒驾修法已经在审查。今仔日早起10点14分，台南市南西区发生规模4.8的极浅层地震，台南、高雄上大震度有到4级。也若昨暗伫咧新北市双溪嘛有发生规模5.6的地震。北部上大震度有到3级，气象署表示讲，即届是稳步大地震，未来1礼拜就要特别注意规模4以上的地震尾。人家厝内底警报是一直弹，头壳顶的吊灯、鱼肚仔，规个拢嗨甲足大力。日暗时8点36分，发生规模5.6。有感地震，地震深度有95.7公里，包含宜兰县、新北市、台北市等等，足侪所在上大震度有3级。也若震央就伫咧新北市双溪，气象署研判是稳步大地震。那其实这边跟活动断层一点关系都没有。花莲的那个外海就是有一条那个琉球海沟了就是那个菲律宾海板块隐没到欧亚大陆板块底下的那个地方，然后就越往北就是越深。学者就解说，稳步大地震上大特性就是深度较深，强度嘛较强。这回是下骹菲律宾海板块刷震动作用。根据气象署统计资料，这个区域最近这10冬震度3级以上的地震有3件，上近的是伫咧2019年3月13，规模5.3。气象署嘛提醒，未来1礼拜以内，要是有机会出现规模4.5到5的地震尾，应该要加注意。也若过灯光17透早，南部嘛有地牛翻身。在这个地方呢，因为它两个板块相互碰撞的力传递到这个地方来的时候，造成地质条件比较脆弱的地方，然后引发了地震。电眼翕到徛在1楼向海一个无足久的。暗过民众明显有感觉到，气象署观测上新的地震是伫咧透早10点14分发生的，震央是伫咧台南市南西，地震的规模有4.8，深度有9.6公里，是属于极浅层的地震。包括台南、高雄有足侪所在，上大震度有4级，嘛提醒大家，今年地震有较少，不只个地震无法度事先预测，呼吁乡亲时代平常时都要做防地震的准备。记者综合报道。除了食酒赛车以外，嘛不时传出有人会食毒赛车。为着要诉求拒绝毒驾酒驾，国民党是又搁要招民众去凯道集会游行啊，打算8月初1要来为被害人的权益发声。也针对食毒赛车的修法，民进党团是表示讲，即马行政院的版本已经在审查，就量早通过，完成修法较要紧。主席8月1号，民团要在上街，要来反毒驾跟酒驾这部分，主席会在号召大家上街头吗？国民党团举办705护士安凯道集会都结束，而且搁响应民团的活动，召开记者会，要伫8月初1搁招民众徛上凯道。8月1号上凯道，没有任何政党色彩，只要你认同台湾是需要正义的地方，只要你认同我们要一起挺警察。只要你认同拒绝毒酒驾，都欢迎各位朋友。这民团以拒绝食毒食酒赛车为被害人的权益发声做诉求，呼吁政府落实司法改革甲社会安全网，表达支持那样提出的反废死甲变形公道。好多家拢是顺治的新北市土城清水派出所所长刘忠兴的老爸嘛出面，希望说从1审到3审能够维持原判被告死刑。因为被告真的是非常可恶，一直从第1审到现在，完全都没有悔过之意。我就只求法律来主持一个公道。8月1号，请你们来凯道，给我2个小时，我把过去这38年来所有的重大刑案的被害人都带到凯道上，让他们亲自来告诉你们。为着要阻止毒驾的状况，行政院进前提出修法，包括加重罚金、没收车辆
预防性吊销驾照。目前当咧立法院司法法制委员会审查中，而且国民党团版本是主张爱驾独驾致死，相关会使处死刑，明文入法。因为要解决问题，那目前蓝白的国会是多数，那该修法就尽快修法。那要专业的质问，你都可以开专案会议，甚至专报。所以我们还是希望蓝白回到专业的问政。民进党团指出，无论是反制独驾，也是司法改革，条要立委拢会使伫个国会修法，也是质询，强调爱紧完成相关的修法，这是重点。记者综合报道。有诈骗集团伫网络遭民众投资太特别，潜头啊是拢真正常，一直到民众投资数百万了后，发现领无现金，才知影互人骗去。本大队日前侦办诈欺集团案，发现该集团成员假冒合法虚拟币商，以取信被害人。当被害人投资数百万欲获利了结，却发现无法出金，才惊觉落入假投资陷阱。经本大队报请台中地检署指挥侦办，查获李姓范闲等人到案，讯后依违反刑法诈欺罪嫌移送侦办，并已起诉在案。诈骗集团透过交朋友的软体来锁定目标，拐人进入投资的群组，结果假做是虚拟货币业者来甲民众交易，前后拢总有274万。后来这受害者是发现领无现金，才去报案，也警方嘛已经甲3个嫌犯拢起诉。这几年，毋但病院、半导体公司，甚至是连政府机关，拢捌传出互骇客入侵，偷摕机密、搁漏摄资料。司法部资源署就呼吁爱加强治安的防护，重要的资料就爱 copy， 系统爱随时翻新。若是受到攻击，就爱随切断网络。因为未来嘛会结合 AI 的技术协助降低风险。去年马街病院甲中华基督教病院因为受到链钱软体的攻击，电脑档案去互加密被开除，影响到挂号医疗甲行政。司法部治安署表示，这几年骇客的手路已经演变做结合偷摕机密资料和外泄威胁的相定模式。治安署也提醒一般民众，平常时重要的资料上无copy3分，作业系统随时爱更新。若受到攻击，也要随切断网络，避免病毒拖到其他设备。最好的方式就是赶快把它断网，不要让每一个电脑里面的档案都被加密。第二是不要支付赎金，因为没有办法保证你支付了赎金，对方真的会照你的要求给你相对应的钥匙去解密，反而你有可能助长犯罪哦。第三个是保留画面跟证据哦。治安署表示，即马因为 AI 真利便，所以链钱软体的攻击事件也愈常发生。亲像病院、企业和政府部门这寡关键基础设施，拢是因犯罪的目标。针对最近像有骇客在网络买卖台湾企业的存储款项，包括宏达电、台湾大哥大、甲 ETtoday 在内，拢总90多间企业被向骇客交易。治安署表示，已经有将情形，虽然嘛拍算要定出牢旁修补的优先顺序规范。我们会订定相关漏洞修补的优先的这个顺序。例如说哪些是比较 critical 的，例如说它是对外的设备，然后风险比较高的，可能会优先来做修补。自然院这边来组成一些结合公司这样的一个做法，来做一些漏洞的测试跟挖掘。治安署指出，去年到今年有受到链钱病毒攻击的产业，包括医疗、汽车零配件、升级制造和半导体设备、甲电子零组件等等。治安署嘛讲，未来会结合治安院、甲各大治安公司组成团队，运用 AI 技术来协助测试、甲发现漏洞，嘛呼吁民众甲企业落实治安防护措施，共同提升治安韧性。记者卢尚珠、曾春瑶台北报道。台股今仔日开盘就落价，盘超过600点，指数上价要来到42969点。除了台股早盘有6以外，台积电嘛要盘20块，来到2330块。连台积电、联发科的表现嘛拢无好。因那7月的消费者信心指数嘛已经公布，6项指标拢总落济。也其中未来半年投资股票时机的指条是降上济。反映讲这投资人的信心伫咧这阵啊是有变较保守。过来看高雄和新北会一间食甲饱的餐厅，有民众看到有鸟鼠伫咧热扫，业者表示讲餐厅是固定拢会摒扫，可能是百货公司内底伫咧消毒，鸟鼠才会走过来。目前鸟鼠已经抓到，嘛确定人客无食歹报道。
餐厅内乌色物体快速闪过，后壁佫对几多名工作人员手提鸡丝要甲掠。这间全台连锁有名声的食甲饱餐厅，伫高雄百汇分店出现鸟鼠啊！这可能会吓到，是比较高级的餐厅里面有老鼠这样。有啊，因为有老鼠的地方应该是不太干净。哦，他们一定会有他们去控管，他们再去看，就是注意的地方，对。可是你没有办法避免说完全没有老鼠或蟑螂。代志发生伫日暗顿的时间，业者表示走出来鸟鼠已经用上紧的速度掠到，初步研判是餐厅甲百货公司连通，加上百货2礼拜就头一届药啊，造成其他鸟鼠4架乌白种走入来餐厅。当天当餐，我们从桌面到地板都会重新消毒一次。那所以发生这样的状况，当然嘛，我们的消毒的力道就会再增加。业者强调，事发第一时间已经向人客说明，嘛达到确认用餐的民众健康状况。当下人客拢讲身体无各样，不过事关食安问题，卫生局已经伫27早起前往稽查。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看新德县有一个查甫人半暝啊假影要问路，却一直甲另外一个查某人对调调。后来甚至阁摕番茄水甲人喷。目前这被害人是已经验伤，嘛已经报案，警方已经锁定嫌犯，通知对方到案说明。骑奥多拜查甫人半暝半伫大路四界看来看去，找下手的对象。代志发生伫新冠路口，半暝啊3点外有查某出门买宵夜，结果有一个查甫对伫伊后壁，规路找伊讲话，互人拒绝了后，共款继续对，尾仔甚至佫提出疑似番仔姜水的物件，甲人喷。附近的民众讲，即搭半暝啊，定定拢有啉酒醉的人，有的佫会伫大路大细声。是那边的时候，有那唱歌的 KTV 的时候，就经常半夜的时候。就会这样杯碎碎，就很吵，就我到处这样，我觉得喝醉了啊，到处躺啊。我好像有看到那个网络上有，但是我不知道在哪里。本案已依规受理及侦处中，目前已掌握特定对象，将积极查缉到案，厘清案情，依法就办。同时持续加强该路段巡逻，防治不法。受害女性尾仔是赶紧走去附近的超商报案，警方提醒民众，若是拄到骚扰的行为，第一时间要保持冷静，想办法去人较多的所在报警察处理。在此也提醒民众，如果遇到跟骚行为，要保持冷静，应对搜证，勇于报案，捍卫自身权益。警方绝对依法就办。警方指出，目前已经掌握特定对象，除了会通知嫌犯到案厘清案情，也会加强附近路段巡逻，避免有同款的代志发生。记者杜君豪，新潮报道。高铁确定要参到宜兰，立法院交通委员会今仔日去设站的地点考察，针对420公顷这高铁特定区的计划，官府表示讲月底签完地籍了后，就会公开展览。也铁路局是希望伫咧明年中就会当完成内政部审议。这间紧按标挖铁基路，未来就是高铁延伸宜兰岸设站的预定地，附近大概420公顷，就是高铁特定区。标内嘛是高铁站特定区权益促进协会中心。高铁延伸宜兰的计划，行政院核定了后，争议不断。立法院交通委员会27去宜兰考察。这位置也是刚好是在宜兰的中心点，它可以兼顾西北跟西南区域的一个均衡的一个发展。铁道局就指出，高铁延伸宜兰拢总有60.6公里，加翡翠水库集水区闪开。预计核定了后，11档内会完工。也若即卖设站，会使甲溪北、溪南并行发展。也若外界关心的420公顷高铁特定区的计划，官府就指出，预计月底会甲地籍签完，办理公开展览。那这个部分目前我们都在县都委会在争取我们的党员当中。高铁延伸宜兰建设经费大概有3000多亿，外界除了这个经济效益，特定区的面积有420公顷，合理性嘛，互足侪人质疑。目前官府特定区的规划包含车头专用区、主体区、商业区，还有产业专业区等等。有民意代表就建议，宜兰定咧落雨，搁欠室内场馆，会当评估伫咧特定区起大巨蛋。所以也可以评估新建大型室内的多功能的场馆，那朝着宜兰大巨蛋来方向来规划。我们把这个用地目上可以允许的方式留下来，比如说会展中心，如果是地方政府要自己盖，或者是经济部要盖，那是另外一个建设计划。
体育局表示，希望明年年中高铁特定化计划会当伫内政部审议完成，也若是毋是要去大巨蛋等会展中心，拢会先保留落来。也若特定区范围有400公顷，体育局嘛强调，大细爱满足高铁上轻的债务，还有地方的需求，而且得要经过都市计划草案规划、县甲中央的都委会审议，过程当中拢会互民众来参与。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教育委员会今仔日针对校事会议的改革来讨论，那也是主张讲要减少乌白投诉的代志。教育部表示讲，这新制度已经取消无徛名检举，嘛建立分流的机制，这案件是已经有减少6成。也若阳明交大教评会成员有中国的学者这部分引起国安的疑虑，教育部是讲会去了解，要求校方改善。最近这几冬，常常传出老师甲家长沟通袂合，也是对班级的经营、上课方法理念有冲突，互真侪案件入去校事会议。校方嘛进行调查审议，老师是用真侪时间伫咧应付调查，学校行政团队嘛要面对真大的听诉压力。立法院教育委员会27针对校事会议改革进行讨论，说因为发言的顺序来冤家。罗廷伟提案的，请举手。他们的这个提案，就是罗廷伟的提案，其实是非常粗糙的。你要讲到所有的办法里头，到底是哪一条是违反法律，那你才能够要求。可是问题是，他们是举不出来。国民党调集委员罗定伟24下班了后，临时改变议程，要来讨论校事会议的改革。也若民进党教文会有一寡委员请假，国民党的委员全部拢交到，得帮人数较侪优势表决通过，甲校事会议的相关办法退回去教育部。许多的家长、老师不断的在反映，校事会议还是要持续的来审议相关的办法。要求教育部能够退回重定。这件代志，教育部长陈英尧就回应，新的制度嘛是想要解决过去藏名检举、乌白污赖等等威胁到教师权益的状况，同时嘛会当互无适任的教师离开学校，保障学生的受教权。我们建立了预防的机制，我们建立了分流的机制，我们建立了这些取消这一个不具名投诉、滥诉的这些的一个做法。另外，最近嘛别讲，阳明交通大学团报所的教评会委员加主席，竟然是中国教育部当工学者，还有即马中国上海交通大学教授来做，负责做大学教师人事审议，引起国家安全的争议。确实，在这个传管所的一个教评会的这一个成员的一个组成是真的有瑕疵的，他应该这一个改善。那高教师也已经在做前面的一个了解。民进党立法院党团书记长范文嘛回应，国家针对大专院校教员聘用拢有相关的法规，也若执政党嘛尊重教育部相关的调查，点点等待结果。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进入超高龄社会，为了解决教学员欠工的问题，卫福部是试办分级派工，找中高龄或者是二度就业等等的能力。不过，所传出讲这薪水会求水，引起争议。卫福部是回应讲，这计划会先暂停，先继续收集各界意见。台湾已经进入超高龄社会，当教需求人数逼临100万大关，面对严峻的教学压力甲教学员欠工的挑战，当教3.0今年上路，卫福部计划试办居家照顾服务分级派工机制，希望引进中高龄、二度就业等多元人力培训了后来做，以减轻教学员负担。不过，煞风声服务薪资要拍办5折，引起外界议论。他要就现在长照给支付当中所有的项目做一个整体的全盘的去检讨。好，毕竟我们大概已经到今年3.0第一年，我们已经9年没有去检讨这件事了。卫福部表示，即马教学员的居家服务项目有分核心甲非核心两类。核心项目包括身体照顾、冰心拍卡接片、协助洗身躯、饲食等等的。非核心项目是包括款厝内陪伴出门、倒买物件、备餐等生活支持服务。未来招募的多元人力，简单会做非核心的工课，若教学员也是会当做非核心项目，这是给付的条件。比较专业的项目是由照顾服务员来执行嘛？那如果是这种比较是生活协助的部分，让非属照顾服务
人员的这些多元人力来执行的时候，那支付的部分可能就可以做一些费用上的调整。民间团体指出，目前照护员时薪上加200，明年基本工资时薪可能会超过200。若准阁要降价非核心项目的给付，恐惊对照护人力会造成冲击。对此，卫福部回应表示，原本按算今年下半年的试办会暂停，阁继续收集各界意见，预计9月提报到行政院长照推动小组会议有共识了后才上路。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国际消息，德国首都柏林举行冬季大游行的时，有人赛车弄入去人阵，国举刀仔乌白扑，造成1个人死亡，29个人受伤。过当天，这嫌犯继续逮捕，去互警方当场弹死。经过调查，这个21岁嫌犯有几啊届前科，是一个极端分子，伊甚至阁捌想要加入恐怖组织伊斯兰国。半暝啊，伫第二家庭公园有真侪警车甲救护车出动，原本是欢乐的冬至节庆，煞带着恐怖攻击的阴霾。Nach aktuellen Ermittlungen ist es so, dass heute gegen 22 Uhr ein Fahrzeug aus dem Bereich der Linnéstraße hier in den Tiergarten gefahren ist und dabei mehrere Menschen verletzt hat. Wir gehen derzeit von 15 Verletzten aus. 德国首都柏林有名的冬至大游行，25暗时发生恐怖攻击，一台白色货车弄入去人阵，驾驶连面个提刀随机杀人，造成数十个人死伤。Was ist es hier für eine Schießerei? Aber wir konnten uns noch keinen Reim darauf machen, dass das mit dem Attentat von gestern Abend zusammenhängt. 案发了后，警方开始大搜捕。过当个暗头啊，伫苏潘特区一家菜园围捕嫌犯，对方企图提刀抬警察，当场红表示。Minister hat bereits mitgeteilt, dass es sich um einen islamistischen Anschlag handelt. 警方调查，21岁的嫌犯伫德国出世，有黎巴嫩的血统。少年时期就几啊摆前科，近年渐渐极端化，去年甚至专工去黎巴嫩，想要加入极端组织伊斯兰国。伫半路被捕判刑，虽然有接受去极端化辅导，也是无法度阻止悲剧发生。Diese Straftäter, diese Extremisten haben in der Mitte unserer Gesellschaft keinen Platz. 数千个民众随后聚集伫波兰登报门前，点蜡烛追思受害者，用爱甲包容回应恨。不过，这个年会惨剧恐惊阁会引起德国社会对移民政策甲极端主义风潮的激烈辩论。公司新闻4派选编译。镜头转来到咱国内，伫台中大甲有过路人，若像是不满这车无互伊过，佮甲饲喇叭，转甲对方冤家相拍。警方依照伤害定罪，甲双方拢移送地检署侦办。路边2个人爆发冲突，扭来扭去，一个查某人大声哀，第三个查甫嘛出手拍人，边仔查某人的朋友嘛对咧挺头拍。双方是拍甲扭袂开，警方随到场处理。代志发生伫2日下晡4点左右，台中市大甲区蔣公路甲育德路口，根据店家提供的监视器，看到迄阵乌衫的过路人当咧行过路线，准备要过马路，背后一台乌色的轿车无让伊，佮甲饲喇叭，才会引起冲突。过程中，疑似过路人佮甲驾驶呛声，连驾驶的囡仔嘛受影响。拍唔知偌久啊？啊，你迄阵看到的时阵是几个人伫咧拍？几个？一开始是应该是相骂吧，就在骂，然后骂后面把我就变打起来这样。附近的店家表示，当地是伫个镇南宫的头前，人甲车拢真济，加上无青阳灯，致使人甲车定定下来下去。警方表示，到场的时已经无冲突的状况，嘛分别协助送病院，防止搁再发生冲突。经查双方互不认识，白色上衣为驾驶方，黑色上衣为路人方。因驾驶方车辆欲右转，且临停在路口时鸣按喇叭，造成黑色上衣路人方误以为驾驶不礼让行人，因而发生口角，进而产生肢体冲突。警方除了调监视器画面理清案情，嘛依法受理双方告诉，专案将会以伤害以及自重斗殴罪，函送台中地检署侦办。嘛呼吁赛车的人甲过路人拢爱保持礼貌，互相尊重。记者综合报道。花莲的公共自行车确定换 Movo 来进驻来营运，不过因为这租车甲行车只要用手机或者是卡片感应就好，地方就烦恼讲有人会四界黑白乱停。官府表示讲有设电子围篱，只要停伫咧范围内就会使。这是云林和彰化已经上路的 Movo 公共自练车，透过手机扫 QR code 也是卡片了后，就会当开始使用。
不过要注意伊的系统是用无踩车条的电子围篱，如果行车的时停伫电子围篱外，会防继续扣钱。你若真的你没有停到电子围篱里面，那当然就必须要按照正常的时间去做扣款。扣款当然是没有所谓的这个上限的限制。那当然，假如你持续都没有停，那后台还是会显示提醒客服人员打电话通知你。安尼系统，华人民众是较无熟，所以烦恼会像几当前无踩假的乌拜克脚踏车乌白停的现象，而且若继续扣钱。如果因为使用者对系统无熟来产生争议，嘛会降低作用的意愿。会不会造成这个使用者他随便乱停，可能会有这个造成他没有完成停车的这个程序，会一直扣款的问题。但将来可能他在跟银行啦，或者跟一些支付单位上面，他也会有一些争议在，可能就失去了共享单车的这个美意啦。对此，花莲县政府强调，Movo 租车系统的优点就是伫唔免挖路带线，装设固定式的停车条，装设的速度嘛较紧。目前计划采用2阶段，伫全县设置150个站点，加1500台自轮车。预计今年底以前第1阶段就会先完成60个站点，600台车和民众使用。记者综合报道。南投日月潭一个20岁的查甫大学生，甲因老母去佚佗，煞熊熊心失性，无穿任何救生装备，就安尼跳落去耍水，结果最后煞渡水死亡。消防署表示讲，这日月潭是发电用的水潭，水底定定拢会有暗流，所以袂当受水甲耍水，呼吁民众千万唔通冒险。消防队员跳入水，要找找失踪的大学生。一日月潭的永吉桥附近，拜六下晡5点左右，接到通报，讲有一个20岁细长的大学生含老母来遮耍。这个查甫大学生跳落去抽水，是离岸边5-6公尺的所在发生渡水的意外。岸边的民众看到，随卡119通报消防人员，结果一礼拜下晡找到遗体。经查，该名男子是25日至日月潭游玩，一时兴起下水。因为这个日月潭水域是那个抽蓄发电使用的，那做抽蓄发电的时候，水位会有增减，那水流相对的会跟着移动这样。收水教练嘛讲，耍水上惊的就是拄到暗流，又标示牌仔讲禁止耍水的所在，就是袂当落水。安那上安全的收水的地点，一定要有救生员一现场，万不拄到卡受紧，也是危险的时阵，嘛会晓自救。透明猎漂服务去判断流的方向，暗流的话，其实缅定再怎么平均，你嘛看不出来，不要去跟它对抗，直接往它的旁边。它假设是直的流的话，我们就往旁边走就好了。上安全的所在其实是有救生员，上好是伫温底较安全。第一点没有流、没有礁石的问题。第一点救生员嘛，拢随时戒备，让人生要较安心。南投消防局表示，日月潭是发电用的，水面看起来是无风影，不过潭底环境复杂，水阁落。除了经过申请，1年办一届的日月潭万人收水的活动以外，规年探天拢是禁止耍水的，呼吁民众唔通因为天气热，也是感觉心塞，会晓耍水，嘛爱找对的所在来耍水，较安全。记者小南投报道。地向风上头来看，高雄有一个查甫人，伊骑乌多摆经过小港的沿海二路时，却熊熊有一只狗仔为边仔就安尼撞出来。这查甫人闪袂赴，怎啊连人挂车累残，造成伊侧伤，加在是无造成性命危险。农保处就表示讲，这附近有人固定伫咧饲狗仔，所以定定拢会当看到狗仔伫遐走来走去。今年已经掠到24只，会阁继续加强巡查。熊熊一只乌狗撞出来，头前的奥多摆袂顾闪，人挂车走过离出去，摔一个真正力。这画面拢互后面骑奥多摆的人翕落来。警方赶到场，马上甲受伤的查甫人送病院，加在伊敢若轻伤。疑因路旁突然窜出一只黑狗，赵男为闪避犬只，导致失控肢摔。赵男手脚多处擦挫伤，经送医后无大碍。另9测值为0。事故发生地点是高雄小港沿海2路甲木大街路口，翕到事故过程的民众事后阁转去看，嘛看到规群的狗仔咧过车路。当地居民讲，因这附近定都有人摕物件去饲狗，龙洞狗确实袂少，有时阵看到拢要几十只的，真正都捌听到有人骑车，互狗仔虐甲跋倒。我若看到狗拢是车场，路边顶车场，也是讲迄像白林路即个
交流量就够济啦。为什么啊？迄是有人咧饲吗？也有人咧饲，伊我看迄画蚵仔送，拢买规包的饲料，拢伫遐咧饲啊。本年度截至目前已办理巡捕作业72趟次，累计捕捉游荡犬只24只。后续将持续加强巡捕作业，以降低游荡犬群聚风险。动保处表示，规条沿海路拢是龙洞狗出入的热点区域，因知影这件代志了后，就随派人去执行掠狗的作业。若是发现有人乌白饲狗仔，造成龙洞狗生团结规群，影响公共安全，将会收集相关事证，而且权责机关依法裁处。记者柯家族邱高雄参报道。除了高雄有狗仔伫遐走来走去，伫咧彰化嘛共款有民众骑奥多摆经过埔心乡元乐路的时，拄着2-30只龙洞狗，因为已经互狗仔虐，所以就赶紧骑走。彰化动物防疫所就表示讲，为2024年底到今，因是已经掠到65只狗仔，毋过还是有人会固定甲因饲，所以就呼吁民众莫阁饲狗仔，避免狗仔顽规定甲人虐，影响交通、影响环境嘛影响安全。民众骑机车经过彰化县埔心乡的元乐路，拄到路边一大阵的龙洞狗，算的有20-30只。想袂到这阵狗仔熊开始吠，甚至佫改掠，民众惊一跳，赶紧随油门骑走。附近民众就讲，有真侪龙洞狗伫遮乱踅，但不时就发生狗仔掠人的意外。骑对只等于就只狗。刚才要甲加，算阮某会惊，惊向人听的，人唔敢来加。彰化埔心7月初才发生民众要去公园运动，互狗仔掠甲跋倒受伤的意外。即阵伫路个佫出现规阵的龙洞狗，互附近民众真困扰。动保团体表示，若拄到1-2只狗仔，可能也有机会甲狗仔吓惊走；若是规阵的龙洞狗掠人，可能就真正较危险。如果是复苏之，当他去追的时候，他就认为你可能是威胁或是玩具出现在面前，他就是追，大概率是逃不掉的。靠虚张声势，手举高或是假装要捡石头拿东西，这样可能还有一半机会。有关埔心乡游荡犬追车的现象，动防所会派人到现场去了解。如果是流浪狗的部分，会请埔心乡公所清洁队去捕捉。彰化东风所表示，有民众登记伫园林、埔心这搭饲狗仔，所以狗仔会伫遮生团。为2024年年底到今，已经掠到65只的龙洞狗，会搁去现场了解状况，嘛呼吁民众莫凊彩饲流浪狗，避免狗仔聚集流浪，影响交通安全，嘛会有环境卫生的顾虑。记者杨淑晴彰化报道。换来看，家己得家的灵影是咧要大出，毋过台湾狗甲山猪煞定定走出来破坏，造成农民的损失。农民讲，伊已经放炮啊，用火熏，甚至是轮班来过，试过各种的方法，也是无因的法。希望讲这相关的单位会当提出办法来协助解决。各农摕炮仔来放，要来迄间山内下落来偷食水果的台湾狗。家己县伫家金西社区，即马当是灵境修行的时间。毋过社区内底煞四界拢是炮仔声，在地村长就讲，会安尼的原因，拢是因为农民要保护修行，莫互台湾狗食去。围惊电线，围惊土骹，讲算的30几只，这越来越猖獗啦。算讲本来安尼固定性的大炮有效，即马几乎差不多拢无效啊。有当时我会使是5点来，伊就来遮咧游啊。兄弟啊。11点外，有当时5点外，暗时5点外啊，8暗啊。为着要保护家己的修行，各农找各种办法，用炮仔棒、烧柴来熏，开指导会发出爆炸声音的机器，甚至是规工翁仔某轮流来顾，也是无法度解决问题。农民就讲，除了台湾狗以外，即马有当时佫有山猪会出现，嘛对因的果子园造成损失。我增加好安尼吼，我事莫讲，爱甲质量爱15000啦。我连我买只电池都10000啦，若加只加数，嘛少2万16000块啦。中昼时啊，我讲因迄若正经伫遐顾，拢换班的，因无休困的。中晝时啊，等去食饭嘛，佫一日来换了。村长表示，虽然政府有教使用电网的防治方法，不过山区近的所在线，有的地形佫是粗的，设置电网对因来讲无符合需求，也是望望相关单位会当提出更较好的办法。互因今年烫天的辛苦，莫因为野生动物危害来乌有去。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
那讲到台湾狗，伫咧台南这边嘛有一只，即几天有一只台湾狗四界走来走去，那像是有人咧甲饲，伊毋但走去徛街，搁去果子园偷挽果子食，甚至是走去庙里食人拜拜物件。农业局为着要掠这只狗，就说红外线的人啊，嘛呼吁民众讲，若是有看到这只狗的形影，就要赶紧来通报。有民众咧徛起1楼，雄雄看到台湾狗爬去对面的住户2、3楼，一路爬去厝顶，就是这只狗已经掠10天啊。在地民众讲，20透早6点，有咧麻豆正港里这边出现，偷食巴拉了后佫无去，伊之前就捌出现过。最近伊咧台南生活，赶电麻豆一行政区乌白走，毋但伫社区出现，嘛走去乡内甲人乌白挽果子食，互当地心惊惊。啊，伊就念了爬去3楼顶。你伫下骹你较有法度伊，你嘛是爱搁回落来，回落来你才有法度啦。当然你也着。台湾狗扰乱的行为毋但安尼，前几天嘛去钓阴时偷食庙内贡品，甚至佫爬去真高楼糟蹋。面对这只狗，居民大家分工合作，有人咧注定看狗的动向，嘛有热心的民众到猎兼通报农业局。农业局回应，这只狗山啊怀疑哪像是有人饲过，完全袂惊人。伊就安尼起来食的。啊！我赶我去食这个，走到楼顶，我有看啊，两个抓猎的迄，拢用迄个麻醉枪嘛吼。啊来这，规波嘛掠袂着。我伫楼顶看伊的情形啊，因伫咧猎的人，我甲我讲，啊你看伊走，再一直走，大家一直走啊。那我们在追捕过程当中，那他只要看到兽医师就秒杀秒逃了哈。农业局指出，相关人员逐天掠上报5、6点钟，到单也是无违法。目前农业局已经咧调因时设红外线的人来登，嘛呼吁民众若有看到台湾狗形影，紧通报农业局派专人来掠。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镜头换来看屏东东港的花椒翅啊，有一种外形特别、肉真幼。煎起来口感阁袂输是豆腐的鱼啊，互人号做那个鱼。当地民众有人讲是西丁，有人讲是闽南，因为这特殊的名称，真做是袂少游客试食的选择。果粉用油落去煎，刷来到枕头，下落去调味，一大久啊，就会使裹起来，最后撒胡椒盐就完成。这出就是东港花椒翅啊出名的那个鱼，袂少人到这拢会试这味。询问当地民众，其实台语讲法有几啊种，有的讲西丁，有的讲闽南，因为特殊的名引起游客好奇，就会点来食看卖。讲袂出来，就那个，就变成说那个鱼，连着这个名。因为什么那个鱼现在会很夯，就是因为它的名字很特别。有些人就觉得说，来吃看看那个鱼是什么东西。西丁本身肉质幼，煎起来口感像豆腐，营养成分高，不过煎了后爱紧食，冷气就较有油爱味。因为东港的乌昂床今年猎捕的数量已经达标，渔民就袂使搁掠。乌昂床规活动嘛，伫7月中结束，市场和海产单就会推出西丁，不过伊毋是专工掠鱼种。不是像我们。就是像黑尾鱼这样有一个特地有一个产季之类的没有，那个鱼是捕抓樱花虾的时候顺便捕获到的哦。那个鱼这几年很少，那个要看时机啦，不一定抓得到啦。鱼摊店头直接用华文写名就足趣味，伊的正式学名是小鳍龙头鱼，鱼体圆条形，但是喙齿足内，所以反而排打进前拢会先处理掉，方便民众买回去就会使料理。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明仔载7月28是世界肝炎日，目前台湾每型肝炎的诊断率无到70%，治疗率嘛干那35%。医界就呼吁政府应该爱制定国家级的政策，积极来改善，让台湾会当伫2030年进前达成世界卫生组织的目标。人讲肝病是国病，主要是因为台湾 B 型肝炎、C 型肝炎的流行率真高。但是去年底，台湾已经提早5冬完成世界卫生组织要消除 C 型肝炎的目标。7月28是世界肝炎日，拜一有立委甲医界的团体呼吁政府刷落来，要积极提出消除 B 型肝炎的计划，针对 B 型肝炎制定国家级的政策。到即马为止，那也阁有差不多180万人左右，也阁受到这乙型肝炎的这个困扰。按政府会当成立这个乙型肝炎消毒的这个办公室，编列这个专款来专门来做这个乙型肝炎的这个筛检。
立委王正旭表示，根据统计，目前台湾B型肝炎的诊断率不到70%，治疗率也敢若35%。学者指出 ，B 型肝炎是一种需要长期追踪治疗的慢性病，建议政府会当透过 AI 科技建立一个慢性肝病的健康照顾网。如果有 AI 的帮忙，就可以做所谓的这个智慧性的这样的一个照护，那么可以让这一些管理呢民众的警戒心提高，早日呢进入我们的医疗照护系统。台湾医界联盟基金会表示，台湾对1986年开始是全世界头一个替红眼仔注 B 型肝炎疫苗的国家，佮加上已经有成功消毒 C 型肝炎的经验，希望政府会当更较积极来推动 B 型肝炎的消毒，伫2030年进前达成世界卫生组织锁定的目标。记者顾佑基、王志光台北报道。来关心天气，受到南方云系影响，今仔日各地天气无稳定，新竹、嘉义、台东等所在有发布大雨特报。因来中部以北过道嘛会落西北风，爱等到拜四太平洋高压变强才会变好天。因来目前伫咧太平洋海面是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有股是为日本去未直接影响台湾。拜受到南方云系向北的影响，各地天气都无稳定。气象署今仔日就针对新竹、嘉义、台东等等的地区发布大雨特报。另外，宜兰和花莲买到南山的阵雨，因那中部以北就要注意过道的西北雨。太平洋高的势力还是比较偏东偏北，而台湾附近呢，主要是受到西侧这边的低压区的外围的云系所影响。所以说，这种偏南风的情形之下，在中南台湾这边的云系都是比较偏多的，并且呢，在迎风面的偏南部到东部、东南部这一带，整天都有些断断续续的阵雨或是雷雨。气象署指出，拜二甲拜三各地水汽也是真济，东部和南部地区可能会落短暂的阵雨，中部的山区嘛有可能会下大雨。因那其他地区是多云到好天，过道可能会落西北雨。那我们从周二、周三开始呢，水汽都还是比较偏多一些，不过整体的迎风面降雨跟今天相比都是稍微减少的。我们在东南部还是有些局部的降雨，而东部跟中南部地区转成比较零星的降雨。那其他各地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情形，尤其山区还是会有些局部的大雨发生的状况。气象署表示，拜四开始太平洋高压变强，天气就会渐渐变稳定，各地大部分拢是多云到好天。因那拜二早起伫太平洋形成的热带性低气压，目前有变强的趋势，伊个未来路径会按日本的方向去，对台湾未造成直接的影响。记者桂宗林、林表凯台北报道。新闻的最后，做伙来关心各地头的天气。北部为30度到34度。中部为29度到34度，南部为29度到34度，东部是29度到33度，外岛地区为27度到31度。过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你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张曼婷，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